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家庭种菜。今天这个视频我们来分享一下，利用相同的萝卜种子，使用相同的肥料，为什么种出来的白萝卜会有很大的差别。相信看完这条视频，您对种植白萝卜会有一个更全面的了解。在前几期的视频中，我分享了一条在空油桶里种植白萝卜的视频，视频包括了配土选择、播种、浇水、施肥以及最终萝卜采收的详细过程。没有看过的菜友们不妨点击本条视频下方的说明栏，或点击我的头像进入我的频道主页查看一下。和我当时这批白萝卜一同生长的还有另外一批白萝卜，它们同样是种植在10升的空油桶上的。由于去年秋季同时种下的蔬菜很多，这些空油桶没地方摆放，我就把它们放在了这个铁桌子的下面了。我是在正中午采收上面的这一些白萝卜，这是一天中太阳最强烈的时候，即便在这个时候，底下的这些白萝卜能得到的阳光直射也是极少的。这一面是南面，南面这里有墙体，我当时弄了一张这种桌子来，其实也是为了解决阳台靠墙的位置下半年阳光不足的情况。有了这张桌子，放在桌子上生长的这些白萝卜，它们即便是在秋冬季节得到的阳光直射也是有6-7个小时以上的，所以正是有这么好的光照条件，才让它们一个个都长得白白胖胖的。相比之下，他们这些在桌子底下生长的白萝卜兄弟们就没有那么幸运了，单看这些叶子就明显没有上面的萝卜茂盛。我们来看看他们的萝卜块根，这样看好像不是很细，拿上来和这些对比就有差距了，更短也更细了很多。再把几颗底部的空油桶上的白萝卜来看看，都和上面的白萝卜有差距。这一颗虽然长度上快和上面的白萝卜接近了，但在粗度上依然有差距。两批白萝卜在种植容器、种植土壤以及所得到的养分是一样的，但差距就是这么明显。我在2020年的时候也曾种植过一次白萝卜，当时是在一个朝北的小露台上，用的是大号的种植袋，萝卜每天能接收到的阳光也只有1-2个小时左右，最终那批收获的萝卜也是短短细细的。所以种植萝卜很关键的一点就是要有充分的阳光直射，能达到每天6个小时以上最好。白萝卜长得好，除了长度和粗度外，还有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标准，就是尽量要减少齐根的发生。我这批得到充足光照的白萝卜，虽然个头上不错，但有几颗白萝卜却发生了很严重的齐根现象。我在采收它们的时候很疑惑，按说它们得到的生长条件相比桌子底下的那批，应该说更为接近，为什么还有这样的差别呢？拔完萝卜后，我仔细查看了一下每个空油桶的情况，发现了一个有意思的现象。凡是齐根的萝卜，萝卜块根生长的坑里，土壁和底部都有很多粗叶糠。而没有齐根的这些萝卜，它们生长的坑里都没有发现粗叶糠。这批长在桌子上的萝卜，它们的植株都长得特别好，看上面的叶子，它们的生长水平是一样的，所以造成它们地下块根差别的原因应该就是这些粗叶糠了。因此这也是给了我自己一个教训，以后种植块根类的蔬菜只加细叶糠就好了，千万不要再加粗叶糠了。以上便是我自己这次在空油桶上种植白萝卜的一些心得体会。除了两点外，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我想说明一下，块根类蔬菜在中后期钾肥的需求比较高，
如果在种植的过程中感觉自己的萝卜块根生长较慢的话，就有必要为白萝卜追施一些含钾的肥料了，不用特别频繁，半个月或20天一次均可。如此，在家种好白萝卜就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关于今天的这个话题，大家有什么其他的想法或经验吗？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和我一起交流探讨。同时，也欢迎大家关注订阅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